我知道这事儿是我不对。我问你是谁？为什么会那么无所畏惧的喜欢我？就凭我是你男朋友？受委屈只有你一个人吗？该翻脸的人是我吧？该说滚蛋的吧是我吧？我再跟你说一遍，那个男的是谁？你告诉我。你呀，心里就是没那么爱我，心里不知道装着谁呢。我不会喜欢你，我是你男朋友，我不会喜欢你的。